各位亲爱的朋友，各位格局商院的商学的各位朋友，大家好。非常高兴啊，今天能够在这个场合跟大家见面。那么对我来讲啊，我不觉得大家会对我很熟悉，因为到底我们还隔了一点距离。但是在我今年70岁了啊，所以看起来也许不像，但是真实的是70岁。那么我写了一本书啊，在20年前，今年正好是20周年。其实我差一点点在大陆就变成红人了，为什么呢？那个本书出来了以后呢，那么正好大陆的朋友看到了以后，中央电视台，那个时候中央电视台是非常有影响力的，就想尽办法想要找我，把我的故事啊演成连续剧。所以那个时候要是真的演成连续剧的话，我想现在啊，我在大陆可能很多人认识我。不过那个时候我一方面还主管圆山饭店，也加上我自己这个主管的企业呢，我非常的忙，所以我没有答应。还有另外一个原因，就是我无法想象我自己在这个镜头上被人家演我的故事啊。那么所以我就没有做这件事儿。那个时候导演还一直追了我大概半年的时间啊，最后他才放弃了。不过今天很高兴能够在这样的一个场合跟大家见面。我自己呢，其实在观光旅游这个角色呢已经退出来了。但是对我来讲，观光旅游呢只是我工作的一个手段。更重要的一点，我自己认为啊，这个行业给我更大的一点是它给了我一个平台，让我可以跟世界交朋友，让我更广泛的知道世界的这个趋势。那么所以因此我在那个时间点呢，我做了许多的事情，就是因为这个关系。那我现在从头讲起，因为想象中可能很多朋友不太了解我。我其实没有读大学，那么没有读大学，当时我出来的时候啊，正式的开始找第一份工作就非常困难，因为那个时候想做的工作呢，都要求最少要有大专学历，可是你不想做的工作呢，又有点委屈。那么总而言之，最后呢，我在一个很凑巧的一个情形之下，我一个同学，她当时呢是女孩子，那么读完了大学，那么我呢很羡慕她。在一个美国公司，我就说你有没有机会可以介绍我到你们公司？他对不起，我们的基本要求就得要大学毕业。那我就想，那就完蛋了，我就到处送履历表，到处碰壁。那么之后有一天，我这个同学居然意外地来找我，他真是我生命中的很重要的贵人。他说：“哎，我们现在有一个缺开缺了，这个缺啊不需要大学学历。”我说：“是什么工作啊？”他说 messenger， 那个时候啊，我的英文还不怎么灵光啊。他说 messenger， 我听不懂，但是我听过 manager， 我说都是 jer 嘛啊，反正不管怎么样，我说好，那我不管什么 jer 我都愿意干，那我就去了。结果去了以后呢，我发现是外国的总经理，他就面谈我，他跟我讲了半天，有一点鸡同鸭讲，那么听不懂呢，最后呢也没关系，他想说反正不是我要管你，看你这个人还蛮斯文的，那么既然有人推荐呢，那你就跟其他的这个中国的伙伴聊一聊。我跟他们聊了一下以后呢，那当然我就下来了。我后来就觉得说，我要上这个班呢、啊，得要自己先得要看得起自己，因为通常啊做小弟的，后来我查出来了，这个 messenger 叫小弟啊，叫传达啊，不是想象的 manager 啊，这中间有很长的一个距离。那么最后呢，我就想说，假设这样的一个这个角色，我要怎么样来做，把他工作做得更好一点呢？我说我得自己看得起自己，所以我那个时候啊，给自己并设定一个目标，就是我到公司的时候，人家是穿个 T 恤，骑摩托送货，骑摩托车，因为我每一天要跑好几趟的邮局，那么我是穿衬衫打领带，我最起码让自己啊得看起来像一个很端庄的人。所以我每次在上班的时候啊，人家9点上班，我8点就到公司去。所以那个时候，我相信，一相信在座的各位企业朋友们啊，企业家朋友们也大概都经过这样的一个历程。所以没有一件事情是不劳而获的。那么我那个时候当然非常认真。那么但是我发觉啊，我们那个时候刚刚开始 ，American Express 啊，正好有那个电脑的叫做 Terminal， 那么它是在做全球的这个酒店预订。那个时候美国运通，我介绍一下，它有信用卡。有旅行支票，有旅行，这几个部门呢是最重要的。但另外有个商务银行。那么，但是呢，在这几个部门里面，对我来说啊，最让我觉得有成就感的呢，就是我发现这个旅游这个行业，看到哇，
这个很多国际的客人进来啦，这个看到这些导游英文讲得很好，所以就像刚刚肖女士讲的，就是说我当时啊非常羡慕这个角色，所以那个是一个触动我把英文学好的一个很重要的力量。那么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呢，我们还有一个叫做 Space Bank， 现在严格讲起来就是现在所说的叫做 Airbnb。 那个时代啊，美国运通利用全世界的电脑，然后就是因为电脑那个时候他刚刚开始没多少，他就把全世界的每一个主要的饭店他跟他签约，把7%的房间给他，他就放在电脑里面了。因为那个时候通讯很不方便，所以你就可以直接美国运通呢，你只要跟他订的时候，我们就用那个 terminal 连到香港，香港连到纽约，就在那个总电脑里面控制着所有的全世界重要城市的旅馆的房间呢，他就立刻可以confirm， 你同时要订10个地方、8个地方、5个地方，它一下就可以confirm 过来，所以这个时候是非常的非常的有效率。可是我当时就想要学那个 terminal 的那个打的方法，结果那个小姐说：“你不能学，这个机器太贵了，你碰了把它碰坏的话不得了。”所以就这样子啊，我就失去了。我一直就是想说，完了，糟糕，这个想学东西居然都没有人愿意教我。有一天晚上我在收字纸篓。我在收字纸篓，我知道每一个桌上啊，去，因为同事走了以后，我就负责要把他们的字纸篓要收起来。那么我在收垃圾啊，那个时候呢，我突然想到了说，说我如果做的是人家想做的事情，人家喜欢做的事情，那么或许人家不愿意教我，但是我应该学着像垃圾桶，我这纸那个垃圾桶里面啊，一大堆的英文的文件。纸那个用的写了一半的东西，翻开了每一个东西对我都是学问，因为什么？我要查字典，要慢慢了解。于是我学，我为什么不用自己反过来一个态度？就是我说的，在我的《总裁狮子心》这本书上讲的，叫做“垃圾桶哲学”，也就是做人家不喜欢做的事情。所以从那个时候，当你这个观念一改变了以后啊，就变得完全的不一样。也就是说，我那个时候开始啊，就努力的看人家最不喜欢做的是什么事情，我却发现真的还不少。有一些这个秘书很无奈，他必须要同时影印很多东西，或者必须要改很多图章，所有这些事情啊，看在眼里，我就说这样子好不好？我来帮你做。哎，他这个事情很愿意给我做。那么到了下班了，那个时候要发 telex 啊，要就是发那个电。他们打好了那个用打孔机，但现在大家都不晓得，那个时候要播了讯号以后。那么拨通了才拨出去，可是每一次在下班时候，正是每一个办公室都急着要把东西发出去的时候，那个台湾跟世界的通讯的线路是有限的，所以通常都拨不出去。那么常常他为了拨这个东西啊，这个结果这个女朋友在楼下等他了，家里面等他吃饭了，急得要死。这个时候我说这样好不好？你已经动都打好了，我帮你拨这个号码，拨通了你教我怎么拨，然后我到时候就传出去。哎，没想到这一做啊。哎，他很愿意教我，他我说你他你就播，我就每一天有的时候啊要播到8点，有的时候播到9点，最高记录到早上1点多，我那天晚上就睡在办公室。那么这个时候呢，在人家认为最不喜欢做的事情，他的责任却我却像是把他捡垃圾一样的捡垃圾一样的把他拿过来自己做。从此以后我发现了，当你在做这个的时候，你的同事慢慢的就认同你这个人。愿意做人家不愿意做的事情，所以大家就觉得小严蛮不错的，什么事儿丢给他，他都好高兴的，兴高采烈的把工作拿过来。那其实对我都是学习。那么这个学习触动了我后来把英文做好。但是我要回过头来讲啊，美国运通后来这个 Space Bank 关掉了，为什么呢？太早了，这个是已经是1971年的事情了，所以1971年到现在，您想看多久了？于是，在那个时候啊，电脑刚刚才。初步的才开始跟世界连线，什么都是很贵很贵的，那个电路的线路就很贵，后来关掉了。所以我觉得说，在我跟有一些朋友在聊天啊，他说当你比这个时代啊要是早一步的话呢，人家说你是先进啊，你如果比这个时代早3步的话，你叫先烈啊。所以美国运通啊在那个时候啊也变成了先烈，但是现在再看起来观念是完全正确。你看那个 Airbnb 现在在全世界，所以各位朋友也要了解，当你要观察一个市场的时候，我给各位第一个讯息啊，就是你必须要知道，你可以走在，你必须要走在市场的前面，
可是当你在走到再早的时候，你必须要衡量你这个市场是否准备好。如果没有准备好的时候，你太早的走到前面的话，你一不小心就变成先烈了。那么不表示它不对，也表示它不会成功。那么回过头来再讲，从美国运通呢，我就很勤奋地做这个事情了。过了两年以后啊，我结果就有一天我已经慢慢升官了。为什么呢？因为我那个时候这个做事很挺卖力的，那么外国老板听看我不错啊，那么就开始我的英文也开始好起来了。那么有一次呢，我就开始变成了业务代表，就是业务员。那么在业务员这个角色呢，哎，我做的也挺出色的。有一天我老板就给了我一个美国来的公文呢，说我们是全世界啊，叫做汉诺威，德国的 Hanover 这个国际鸡工作母鸡的展览的这个总代理，也就是全世界的机械业的朋友要来的时候啊，你都来跟美国运通报名。哎，我就选他说，他就说那你就去找这个这边的机械工会的头，跟他们谈谈说有没有兴趣参加。那我就想很好啊，我们是世界总代理，很威风啊，我就去找那个总干事。结果那个总干事说，哎呦，到欧洲啊不可能，我们的这个会员没有人去过欧洲，对欧洲也没兴趣。我说那你们学机械都去哪里呢？那我们都是到日本。我说为什么去日本呢？他那个时代啊，我们对日本又近啊，我那个时代他们还会讲日文。我说哦，那你们真的没兴趣啊？没兴趣。说你就回去吧，我们没有兴趣，谈都不必谈，就把我赶回去了。这是总干事。结果我后来就回来就跟老板讲，很垂头丧气的说，老板，他们说没兴趣。他说那没关系，那表示台湾这个市场还不成熟。他就写了个报告说 The market in Taiwan is not yet mature 啊，还没有成熟。结果就退回去了。他说没你的事了，你就再去做别的事儿。哎，我后来自己过了一个礼拜啊，不甘心。我说为什么台湾人用这么狭隘的态度在看看他未来的发展。于是乎当时我就觉得说好，我又打电话去找那个总干事。我说这样子，你们董事会是什么时候？他说下个礼拜啊。他说干什么？我说我可不可以跟你们董事们亲自再谈一遍？他说我跟你讲，人家没兴趣去了。我说这样子，拜托给我个机会，我觉得对他很重要，对台湾的未来也很重要。哎，这个时候啊，他说既然你要来你就等哦，开完董事会我问他们要不要见你，不见你的话那你就白等。我说没问题，我就乖乖坐在那边啊，时间到了就在那等他们开会。开了差不多快两个小时，最后这总干事开了个门缝，我说小严进来啊，不要讲太久啊，那就把我拉进来了。结果我进来，我因为时间很短嘛，我说各位前辈啊，我想我请问你啊，你们学这个电机械这方面的东西，工作母机是机械的，这个做机器的机器了，你们都是跟日本学的吧？他对对对，那个台湾话叫丢丢丢啊，哦对对对啊。我说那请问你啊，那日本，那我这样子是可不可以讲说是日本就是我们台湾现在学机械的老师？他丢丢丢，没错就是。我说啊，那我说请问日本人都跟谁学了？啊，当然是德国了。我说全世界最好的呢？当然是德国了，德国是全世界最厉害。我说哦，我说那我可不可以说德国人是日本人在机械这方面的老师？说丢丢丢，哎塞阿内贡啊，可以这样讲。我是这么回事啊。我说各位前辈，这一点我就不懂了。这是有史以来第一次，我要带你去你老师的老师那边啊，你跟我讲你不要去，哎，他们不能跟我讲丢丢丢了啊。那突然间啊，他说哎呀太远了啦，我们不会讲英文啊，不要去。我说天，你们去过法国没有？没有。去过英国没有？没有。到过欧洲没有？没有。我说这一次你可以一举二得，同时做两件事情，为什么你们不去呢？我说你去看了世界最新的发展，顺便到欧洲去玩一下，那不是很好吗？哎，这件事情倒对他们产生了兴趣了。他说那你回去我们想一想再告诉你。我说还有，你说那个英文啊，我说找到超过15个人的话呢，航空公司会给一张免费机票，我来说服我老板派个人陪你们去，帮你们做翻译。哦，他说这个倒可以考虑啊。好，你回去。结果过了一个礼拜啊，那个总干事打电话给我说，哎，小燕你够厉害哦，我们现在有23个人报名。这就是在台湾啊，第一次23个报名。我就非常高兴跟我那个 老外的主管说，哎，不好，老板现在有23个报名。他说这个事情不已经关掉了吗？就是已经结束了吗？我说我又把他起死回生了。他说哇，你倒有本事啊。我说是啊。他说不过老板，我说有一件小事情小麻烦了。他说什么啊？
我答应他说要派一个人陪他去啊，帮他们翻译英文，带他们这个超过十五个人，现在23个人已经超过15个人了，怎么办呢？他就往同仁看了一圈，然后他就看到我，他这边没有人去过欧洲啊。然后后来一看到我，他说小严，你有本事，他叫我 Stanley， 我的英文名字叫 Stanley。他如果你能够说服他们死马当活马医，那么就你陪他们去好了。我说老板，我没去过欧洲哎。他说没关系，他们也没去过。哎，就这个样子啊，就变成我有生以来第一次到欧洲去。可是各位您知道，他让我大开眼界，不单单是让我大开眼界。我这样子很紧张，因为我要带他们去法国，到德国，到荷兰，到英国，到意大利，我就拼命得学人家的文化、历史、艺术背景，拼了命的在追。平常读书、上课不用功的事儿，全部追回来。可是更重要一点是，当我带他们去的时候，我才发觉说，我真的做了一件很重要的事情。为什么？因为当他到了那个机械展览的时候，他看了，大家叹为观止，这些内行的人啊，他看了说：“哇，怎么这么厉害？”哇，这个机器怎么这么进步？那比日本厉害的太多了。就是这个时候，他们就开始要叫我，你可不可以帮我去跟他谈谈价钱？我要买这个机器。但是就反正每一个人，我就开始帮他们做这个事儿。长话短说，这是有史以来第一次我让台湾的机械界走到了德国的汉诺威。而我必须讲的是，从那一年以后，台湾再也不缺席了。也就是对我来讲，真正的成就不是我去了一趟欧洲，真正的成就不是说我看了那么多地方，更重要的我自己觉得成就是，我把台湾机械界那个时候的眼界拉到了更高的格局。所以各位企业家朋友，我要给各位的一个建议，就是你必须要有 vision， 而眼界一定要拉到跨越你自己的这个层次的时候，只有一个办法，就是多见、多看、多观察，而且实际的参与。所以后来大概我整个的这个人生中间呢，这些都变成我一个很重要的力量，不单单是我的力量，是包括我们的产业的力量。譬如说我后来我在美国运通啊，长话短说，就是我一直就这个样子，就一步一步的，因为那一次的带的很成功，我就开始又为公司就开拓了一个新的市场。那么到最后呢，到第二任的外国总经理来美国运通还是不起色，因为都是用美国那种最贵的方式在经营啊，结果打不通这个市场。因为它不像美国，大家都知道什么叫 American Express， 在台湾信用卡坏外汇管制啊、旅行支票也不那么重要。所以在那个时候啊，我就开始想了一个新的策略。那么最后呢，因为一个策略呢，让公司转亏为盈。我最后几乎要跟我那个外国老板呢，这个用这个埃德美顿书啊，我就说，如果你再不让我实现这个意思的话，让公司继续赔钱，那我就不干了。人家都挖我的脚要我去，但是我希望你们能够，我实在不甘心让我有这个机会。那结果也因为这样的机会啊，他就冒险让我尝试了。那么经过大概9个月的时间，我让公司把整个业务的形态改变掉，然后最后我们转亏为盈。那么也因为这个样子呢，正好美国运通在全亚洲呢准备说我们要培养一些亚洲人来接班。那么我也就在那样的一个状况之下了，我被推荐作为第一个华人或者亚洲人呢来做这个所谓的 country manager， 就是一个地区的总经理。那么我因为这样子，我就变成了台湾区的总经理。那么对我来讲啊，我又告诉各位的另外一个更大的一个格局呢，就是说我本来觉得我在台湾的业务啦各方面都非常好了，但是一旦当了总经理以后啊，我又到了参加世界的会议，而在世界的会议里面呢，让我看到了另外一个格局。那么这个格局让我看得到的是什么呢？譬如我讲一个例子啊，那个时候美国运通的旅行支票跟信用卡是全球的这个市场市占率啊，占了80%左右，也就是其他什么花旗银行啦、Visa 啦什么的，大概还都是十几而已。那所以它到80%的市场啊，那个是远远的超过，因为它早期是它发明的。所以这个时候啊，它不可一世，它跟人家收的手续费也特别高。那么也因此呢，那个陌生的地区像台湾，
客人就不会比较，他就觉得说哪一家便宜我拿买哪一家的，因为旅行支票要收1%的手续费，那这个1%手续费呢，美国运通还要求有一部分要留给美国运通手续费，其他的给帮他销售的银行。那么信用卡也是一样，人家在给你销售，他收的10%啊，就比人家特别高。可是因为那个时候他有这么样很好的结构跟通讯系统呢，所以他一直占着优势。那么，但是到后来这个市场慢慢的在开始改变。我就有一次参加总公司的世界大会的时候，我就跟总裁说，我报告总裁，我说我们现在在市场，人家在挖我们的墙角，哎，你怎么可以讲？你知道那个总裁跟我讲了一句什么话呢？他 Stanley， 你知不知道我们的市占率有多少？我知道啊，我们现在80%啊。他，你知不知道？我就照你这样，我要是调降下来，2%的话，你说我下一季的我的这个营收会影响多大？你知道？他说我们既然是世界的80%，我为什么要担心这个？这个时候我就发觉说啊，原来做一个大的公司，各位千万记得，就像一个大船要转弯是非常的困难。所以那个时候我就注意到了。经营企业的时候啊，要大公司还要有灵活的这个身段呢、啊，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所以各位朋友，千万不要把一切事情都放在你自己的头脑，认为你什么都懂，因为不是那么回事的。我记得胡适先生啊，曾经写过一封信给当时的蒋介石，他说：“你这个人呢、啊，当时在做领导的时候啊，你不能管小事儿，你应该管大事儿。”但是呢，他说否则你这等于是管杂七杂八的杂事儿。结果他信上他写了，我觉得这个很精彩。他说身为领导者要自处于无知无能无为，也就是你要用以众人之智，也就是用大家的智慧为之，众人之为为为，众人之能力的能为能，也就是说你要靠大家的力量来做事情，用大家的智慧在每一个角落每一个方面。那么这个时候啊，各位企业家的朋友千万记得，就是说你最怕的就是老板什么都懂。我们现在发觉的很多的这个主管都是因为自我的自负呢，反而有一些自己看不到的地方。那么这个是我给各位一个我自己的一个亲身经验。所以我自己后来在做领袖的时候，我一直提醒自己，就是说以众人之智之知啊，知道的知为智，智慧的智，众人之为为为，众人之能为能，就是智能个人来帮你做，才把事情可以做得最好。那么下面我要跟各位开始讲到我在服务的这个过程。我从美国运通后来做了总经理，那么我还得了全球10大总经理，所以我算是够杰出。但是在那个时代呢，老实说是时势造英雄。因为为什么？那个时候台湾呢、啊，一大人都往美国留学，那么有能力的人都往国外留学。那个时候我呢是出不了国，但是反而因为这个样子啊，这个山中无老虎啊，所以我就啊。这个有机会展示。当然我觉得很重要还有一点，就是那个无可救药的热忱。大概做服务这个行业啊，给我一个最大的激励的，就是你那个从心里面展现于内心的这种服务态度，而这些是让我、啊、这终身受用的一种态度。即使到现在70岁了，我还是非常有热忱。我现在在做公益的事情，我依然把它当很正式的工作在努力，但是我都在培植年轻的人啊、给他们机会，给他们舞台。那么回过头来讲，我在美国运通碰到一个关键年代呢，就是说到大概到七九年的时候啊，他们准备把我调到纽约去。那么正好我当时那个建筑的房东啊，他正好是这个我们那个办公大楼的老板，他准备开一个酒店，因为台湾那个时候观光生意啊好起来了。我呢就说你不懂你就不要开，那他呢就看到这是一个机会，政策上在鼓励那个有租税的这个奖励啦、补助啦各种方法，结果他就在开。那等到他开到一半呢、啊，那个旅馆造了一半，突然发现全台北市造了14家旅馆一起开。所以我当时呢就开玩笑说，我说当年你都看得到的这是机会的时候啊，我说大概这个已经没机会了，因为这个表示是大家都知道的机会。我那个时候是取笑他，结果还真的被我应验了。他
等到开了一半，那个照了一半了，他就紧张了。他说：“严先生，不得了，都被你猜对了。现在周围一大堆旅馆在竞争，而且我的地点还不是最好的。”那他说怎么办？我说：“你现在先请国际公司来经营。”他当时呢也犹豫，然后就是这样子。我英文又不好，严先生你帮我介绍吧。那因为他是我的房东嘛，那我就帮他写几封英文信啊，联络了，结果从文华酒店到这个 Meridian 啊，什么各几个 连锁牌子都请了，老远的付了机票过来，到了台湾一看一看，都是你们这个地点不行啊，然后就否定了。那正在那个关键时间呢，我的公司要把我调到纽约去。那这个时候我碰到一个很大的矛盾，一方面你看得到的一大堆人想尽办法去美国，还不见得去得了。我现在是正正式式的被总公司派到总公司去培养，他们也讲得很清楚，过两年我帮你派回来就做亚洲的啊区域性的主管。那我当时碰到了一个很严重的一个交结啊，到底要怎么样？但最后啊，我想了半天，我说我在美国那个在哈佛读书的、斯坦福读书的一大堆的人啊，绝对不会比我差。所以我去到国外啊，我的长处在哪里？我是因为我懂得这边的语言，了解我的顾客，知道他们的习性。所以我要跟各位讲的是，您将来也要看到自己的优势，也就是你要看到这个大的方向以外，你一定要看回过头来看自己的优点到底在哪。所以我觉得我英文再好也比不上他们老外好，那么我再厉害，我对他的环境也不够熟悉。那么但是我之所以在那个时候被外国的总公司看到我的表现，是因为我在我自己的环境里面，而在自己的环境里面，我当然了解顾客的那个比他更能够了解。所以就这样子我就做了个决定，说来我来帮他好了。那么就这样子我就进到了酒店事业。酒店事业那个时候啊我是不懂的，但是我因为有旅游是在我的部门里面，所以我算内外行，但是呢这不是，当然也不是内行。那对服务这个行业呢我是非常敏感的，所以我想既然这个样子啊，那么我们来想不想做一个不一样的事情。我就做了几个事情啊，跟我的当时的建筑师设计师啊，我说我能做总裁，我不能做总经理，我要请个老外，我请了个意大利人做总经理，但是归我管。那我就跟他一些观念，我说我看到饭酒店里面都是柜台，我说我先观察一下顾客，到底我们这个方酒店要怎么样定位。各位企业家请记得，你先得要定位。当时啊我那个时候看了全世界的资料，最出名的那个时候最流行的是什么，一个 John Portman 设计的那个叫做凯悦酒店，那个就中间是雕空的电梯在里面跑，然后一个大的那个到十几楼三十几楼都是往上雕空的，那像进到一个大的这个城堡一样的。那那个时候啊这个叫做 Atrium Building 啊 Atrium。那么当时我看的话，哇，这个是现在世界的主流，也就是它是在跟会议中心连在一起，大量的进来的时候，800个房间、1000个房间进来，热闹得一塌糊涂。它这个酒店呢、啊，变成 a city in the city， 也就是城市中的城市。它里面有会议的设施，有结婚的场所，有这个吃饭的地方，各种选择，然后它有住宿的地方。所以这个时候啊，当你看到这样的一个环境的时候，我再看看我自己，这个酒店一共只有300个房间，我就把中间挖个洞的话也没什么了不起啊。那么就后来我就说，这个时候不能再看人家了，你跟着世界的趋势走不是你的优势，起码不是我的，而且我那个地点又差。后来我就开始看到底到台湾的观光客是哪些人，我发现有两种人，一种是观光的人，那时候尤其来自于日本跟欧美的最多。那么因为那个时候大陆还没完全开放啊，所以那个时候大量这些人来啊，酒店生意就好。可是他们在来的时候呢，我就发现这些观光客还有另外一种客人叫商务的客人。我就查了一下资料啊，观光客占了81%，商务的客人占了19%，那这个数字非常悬殊。可是我发现这两种客人是完全不一样的，也就是我说要 knowing your customer， 也就是你看的那些观光客每一个人来啊，兴高采烈的吵得一塌糊涂，大家每一个来就是看什么东西，吃什么东西，玩什么东西，买什么东西，吃看玩买，观光客就是搞这四项嘛啊。那但是你看他们又去买了，到大厅里面比较，我买的这个便宜不什么，就是、啊、可是你看到那个商务的那个客人都是来自于美国跟欧洲的，每个人都是愁眉苦脸的，因为都是一个人来，然后付了使命来的，
要谈合约来的，要下订单来的。所以你就看到这两种人呢、啊，其实根本不搭在一起，因为他在一起这边吵得要死，那边想安静。于是我当时就发觉说，我要做一个旅馆呢，就干脆我就很大胆说，咱们就不要收团体了。我就有史以来啊，没有人敢这样做。我就说我这个酒店就不收团体，只收独立的商务客人。于是我就专注在针对商务客人，我不但把这个300多个房间，我把它一下改到有的房间两个小房间变成一个房间，所以最后变成204个房间。然后呢，有100个套房，100个普通房。然后我就强调针对商务的客人。对商务的客人呢，当时台湾的英文水准不够，我就特别做了个商务中心。那个时候从新加坡、从马来西亚请那种英文是第一语言的来做秘书。哇，这个时候你就发现说，你对这些商务客人，你必须要了解他的习性。所以各位必须要知道，这些客人他知道什么？我知道他只要追求两样东西。第一个是他一来这边做生意，到亚洲一来就待个几个月，所以他其实是找到的一个叫做 a home away from home， 一个离开家的家的感觉。那么第二个呢，是他找到的是一个 office away from office， 也就是离开办公室的办公室。因为他在自己办公室里面有秘书啦，有各方面的帮助，他到了这儿什么事都得自己来。那个时代连打字都得自己搞。那我就设立了台湾最早做一个商务中心，而且是国际的这个秘书来做的商务中心啊，哇，不得了，他们对这个就产生很大的依赖性。可是我觉得怎么样去让他感觉到像回家的感觉？我那个时候买了10部的奔驰车子，然后我让到机场，因为那个时候机场啊接送是一个很麻烦的事情。我机场有个代表，然后我叫他接的时候呢，这个客人一上来的时候他就会报名字，然后你就给他送到房车上，然后就把他送过来。那车代表我要他打电话到我们大门口，门房 doorman， 3号车来了，左边坐的是 Mr. Johnson， 曾经来过，右边坐的是 Mr. Smith， 第一趟来。结果这个 doorman 一看到3号车来了，一打开 Mr. Johnson welcome to Taiwan， OK， 或者是 Mr. Smith welcome back。 你可以想想看哦，一个客人在这个坐飞机坐得稀里糊涂的，那个车子一打开居然有人叫他的名字啊，他吓了一跳啊，你怎么知道我是谁？各位想想看了，他只要再坐个几十步走到大堂，他就会有人知道他是什么名字了。可是但是你还没进入你的这个门口以前，你已经预先在他的头脑里面预存了一个正向的思维，说啊，这个酒店不一样哦，他既然很在乎我，而且知道我是谁。所以当他一进到里面的时候，我又做了另外一件事情。我说我们要让人家感觉到像家，我说前面一个柜台摆在那边就不像个家。因为柜台啊，其实你各位看啊，一个服务的人员的观念啊，就你看到柜台啊，其实是一个楚河汉界，也就是跟客人讲，你要服务的话你得来找我，因为我是被这个矮墙围着的啊，当然是保护我的出纳啦，现金啊，可是呢我不能过去，那么你们得来找我，所以这叫被动式服务。那我觉得要让人家有家的感觉啊，我要能够让我的这个同仁能够走向前，迎向前的服务，而迎向前的服务从形体一直到心理要塑造这样的改变。所以我那个时候在这个柜台上啊，我就开始说把这个柜台打掉，我说咱们放两个桌子，前面放两个，各放两个椅子，后面做一个护理，因为我们既然只有200个房间的话，数字就减少了嘛。那么后来我又另外又做了两个，一共就4个这样的桌子在不同的角落，客人一进来就坐前面，我们的大厅护理要跨过桌子前面跟他先握个手，坐下来。哎，这个时候啊，你就突然发觉说你创造了一个像家的感觉，一方面接的时候叫了名字，进到里面来大厅护理欢迎他，然后帮他填他的资料。然后我还要求他们做一件事情，每一个人的头衔都不叫做柜台服务员，都叫做大厅护理。为什么？因为当客人被接待的时候，一个 assistant manager 其实就是一个顾客关系经理的角色，所以他亲自就陪着客人到房间，而不是把个钥匙交给那个行李员，哎，这个客人308带他上去，而是我要求每个同仁亲自陪着客人上去跟他聊天。哦，您打澳洲来啊？现在澳洲的天气已经开始已经很冷了，过了冷天冬天的吧，你就可以有很多聊的，就强迫同仁做准备。
这些准备做到细到什么程度呢？就让他说陪着客人到了房间，要求问他要看什么报纸，需要什么东西，有没有特别的需求，我就登记在我们的资料本里面，有个卡片。服务员看了这个客人，哎，每一次怎么桌子都移到这个窗旁边，他就会觉得他为什么要移到窗旁边了。于是他就发觉说，哇，他是个设计师，所以他呢需要有自然光线去比对那个材料的颜色。于是乎啊，下一次他来，他还没问，桌子已经给他移到那个窗旁边去了。哎，这个小姐她希望她的衣服啊都有一个衣架是有包着那个布的那个湿的，就是怕被勾到啊 ，silk hanger。于是我们就登记了，下一次就自己放了。所以你不管做什么样的服务，我们包括、啊、每一个客人的房间里面啊，都给客人印20张卡片名片，上面写的是 My Taipei Resident， 我台北的家，然后地址就是雅都饭店。这个时候你想对客人到了外面去，人家问他你住哪里，哎，很简单，我这就是我的我台北的地址，房号写给他，这名字在上面了。这个时候他在帮你宣传嘞，你进了20张卡片，他刚帮你，他很高兴的派掉。所以这个时候你就会发觉说他真的有那种家的感觉。而且这个时候呢，他进到房间的时候，我还送他一篮水果，每个客人都像上宾一样的对待。而且我给他印名片以外，还印了一叠信纸，写他上面印了他的名字在上面。所以那个时候我绝对是全球第一个做了，现在我到连半岛酒店了都开始在做这个事情。但是这个主要的是什么呢？就让他觉得说他很高兴的写信给朋友，也用我们的信纸，然后有他的名字在上面，这是很有面子的事情。那么所有这个活动啊，都是创造那个在家的感觉，就是宾至如归的感觉。那么我又做了另外一件事情，那个时代我发现了、啊、客人尽量不到外面吃饭的。为什么呢？因为当时外面的餐厅啊，这个清洁不够好，所以有的吃了就会泻肚子啊什么了，他们是很担心，所以酒店变成他吃饭的地方，生活睡觉生活的地方。于是我发现外国人吃饭以前呢、啊、他都希望参加一个酒会，于是乎呢都喜欢喝杯酒。于是乎我就干脆在楼上二楼啊，我就做了一个 cocktail lunch， 然后呢我就要求客人说，我送请帖哦，用总经理的名义亲自送请帖说，今天下午5:30，一个礼拜3天，每隔一天就一次，欢迎你来参加我们这个酒会。这个可不是像现在的所谓的那个 Regency Floor 啦什么，这个是我是总经理、副总经理，包括我自己，我们的业务员都在那边欢迎客人，也就是我们跟他站着聊天，然后喝酒，点他的酒，点一点小小吃的东西。这个时候您知道，你创造了一个感觉是什么？你跟客人有更接近聊天的机会。更重要一点是啊，你从硅谷来的，我们这边另外一位朋友也从硅谷，我帮您介绍一下。结果你不单是创造你跟客人之间的感情，你把客人跟客人之间也因为这个酒会的关系啊拉近了关系。所以这个时候啊，你就会发觉说，在做这个行动的时候呢，创造了一个很不一样的感觉。我平常早餐啊，一个最头痛的事情，一吃早饭啊，每个老外都是喜欢单独一个桌子，他不喜欢跟人家并桌子。那你想一坐这样子，这个餐厅啊就一下就坐满了。结果自从我办了那个酒会以后啊，他们因为前一天晚上认识了嘛，哎，再吃吧，哎，来来来，一起坐一起坐，还省了我这个第一个，让我更他们呢更高兴。然后他们甚至于后来到亚洲来啊，他要到台湾要打篮球去看货啊什么，他互相都约好时间，因为他什么来到这才能够有这样的感觉。所以当你创造了一个像家一样的感情啊，我长话短说，我后来的这10几年啊中间，雅都饭店始终是在台湾商务饭店的酒店的第一名。而且呢，每一次是挤破头要到我这个房间，那个我的那个客户在台湾的这个客户啊，想尽办法要巴结我们。为什么呢？他这个要是他的客户要订房间订不到啊，这是件大事情，也就是他觉得非住我们这个地方不可。所以当时做到这样的供不应求啊，那么是后来让这个酒店整个就开始走上了另外一个角色。那么另外我要跟各位讲的一个很重要的格局啊，就是我后来就这个一不小心我就变成因为这么热心嘛，那我就觉得我们要去推广啊，那观光这个酒店互相杀的这个样子，看得要死。那我当时是自处于之外，因为他们之间在杀，我根本不必杀，因为人家求的都是想要进来，也因为生意好嘛，反正有比较有点空的时间啊。那我就想哈，既然大家都是酒店，我们离开这个台
台北这个市场，其实我们的角色都是一样，都先把你的 destination 推广出去。人家要是根本不知道你台湾在哪里，台北在哪里，谁有兴趣来看你这个？所以我就把大家联合起来说，我们为什么不走过，我们大家集合一点钱去外面去推广。结果后来我就带头，这个带头我就变成台湾观光协会的会长了啊，就这样子莫名其妙就做了很多这一类的事情。我变成世界这个一流酒店系统的亚洲的主席啊，我做了过这个青年总裁协会啊，这个世界大会的主席，亚洲的主席，我都做过这些事。那这些事情让我啊，我必须要告诉各位朋友，就是当你只有跟更多的广泛的客户对象接触的时候，你自己的视野、你的格局就完全不一样。我甚至于在我后来变成 YPO 的世界大会，就是青 Young Presidents Organization 这个组织的，我觉得各位朋友将来应该深入的了解这个组织的观念啊。他这个组织到后来大起来，我是那个创始会员之一。那后来我最喜欢欣赏他的一件事情呢，他在这么多的人里面，就像您现在在座每一个都有100多个、200多个一个学院里面了，但是有的时候到底有些东西要密集的学习，于是呢你可以挑出8个人最多10个人变成你的叫做 forum member， 你的这个核心伙伴，最好你们生意不要重叠。然后这8个人呢，就每到一个时间点，你1个多月就要见一次面，然后他的默契就是关着门，什么事儿都可谈，你有任何问题都可以谈，条件就是出了这个门都不准对外讲，包括你自己的太太在内。那么也就是说，他的目的就是，他的英文叫做 through idea exchange and education become a better president， 就是透过思想的互动啊，互相的交流，经验的交流，跟这个教育，就是请人家来把观念教给我们学习，让我们变成更好的一个总裁。那么这个组织呢，我后来就在我在做这个亚洲主席的时候，就大量的推荐这样的一个概念。那么我就是后来参加了我又办了第一个叫做亚世界的这个小型的论坛。怎么论坛呢？就是我们有11个会员呢，有2个是新加坡的，2个是香港的，一个是台湾的，一个是日本的，一个就是各地方的，也有包括美国的。我们规定1个半月、2个月要见一次面，有的时候在新加坡，有的时候在香港，有的时候在台湾，有的时候在日本。可是他真的扮演一个最好的角色是什么？每一次我发现有什么金融风暴出现了，每一个重大议题出现了，这个时候什么911事件出现了，这个时候呢，你就会大家分享你那个国家应对的情形。所以你等于一个人参加了这个组织，我们不惜老远的飞到不同的地方去啊。可是因为你一下坐在那边，就可以最核心的了解每一个地方处理问题的不同啊。我就快发现了，这个新加坡是那个台风还没来呢，他就已经开始裁员了啊。那菲律宾是那台风过了，他还没裁员啊。就是这个每一个人的这个民族性啊，非常不一样。那么也就是说，但是这个中间你可以学到很多东西，因为你这从这个过程中间呢，了解说原来在这个各国的，因为它的不同的一种 behaviors， 不同的这种表现的反应啊，对你的市场也是不一样的。所以我在这样的一个过程中间，把服务这个行业啊，就做到淋漓尽致。那么我跟各位最后分享几个比较重要的，我自己后来在亚都饭店要创造的一个所谓企业文化。我就讲有一次啊，我刚刚在酒店刚开始没多久，我的驾驶呢就带着我到大门口，结果我就看前面有一部车子，那个我那个门房啊就在帮他开门，很优雅，戴着法国的这个高礼帽，然后穿着这个礼服在那边开门。结果他一瞄瞄到我后面是我的车子啊，他就突然间把这个客人的车门放掉了，他就跑过来开我的车门了。我一看，哇，我说你怎么这么，我急得个要死，又不能骂人啊。后来立刻各位知道，作为一个企业领导，你要有这样一个观念，就是原来在你的员工的心目中，你是比客人更大的。如果你用这个观念来经营的时候，你的企业没有文化，你没准备好。我就有那个敏感度，我一看到以后我说不对，但是我不是骂这个人，我就说好，从此以后我就跟司机讲说，从现在开始我们不走前门，除非我有贵宾在车上以外，否则我们都一律走后门。
所以我马上就感觉到。然后呢，我最重要做的一件事是什么呢？就是我从那个礼拜开始，我就花了一两个礼拜时间，我只要有空，我就在大堂坐站在那边。他们一看到就不知道我要干什么事儿。但是突然我看到有一个客人，因为常常这个最忙的时候都是一步一步车一直连着来，我看那个门行才开第一个门，那个警卫也没反应，那个行李员也没反应，我就跑过去开第二个门。我这一开啊，不得了，那警卫也来抢我的这个手把，这个服务那个行李员也来抢我的手把，包括前台经理也惊动了，糟糕了，这个老板在给客人开门，这怎么得了？我你看看，这叫做用行动来去带领，这叫做文化的建立，也就是你不可以只是用讲的，啊，你们服务什么？顾客是上帝啦，顾客第一啦，顾客是什么？都没用，你自己的言行举止就是最重要的表现。我那个时候的我是因为是，当时请我来的那个董事长周董事长，我就跟他们讲，我说你们吃饭呢，不要在这个餐厅中间吃饭，你在餐厅一吃这样，你把我搞乱掉了。为什么？员工眼睛都一直瞄着你看，就把客人给忘掉了。所以咱们要吃饭，我们就到房间里面去，或者私下去。那么不要把这个吸引力给，连我们都要给客人服务。我就要求他，任何服务，客人优先，包括我办公室里面，啊，有什么事儿都是先优先服务客人。所以你用行动去管理是最有效的方法。于是我就给我们同仁呢，后来慢慢的我就做出了四句真言。在服务这个行业里面，我就说第一个，每个员工都是主人。我那个时候跟他们怎么讲呢？我就画了一个金字塔，三角的金字塔。我说传统的企业啊，那个老总就是最上面那个金字塔的尖头，下面呢就是副总啊，一个的，最后到下面那一层就是基层员工。我说咱们服务这个行业，对了，完全倒转过来，又是三角变成那个最上面的这一段是倒过来的，也就是我们所有做干部的，顾客是最重要的，他是面对客人的，但是他你要给他有效率的工作，我们是在做支援他的，因为接触客人的不是你总经理，不是你总裁，而是那个第一线的员工。所以我就强调说，每个员工都是主人，就是你今天看了这个客人，要是对这块牛排不满意，我马上划掉，啊，补一个新的给你。或者你觉得这个今天哪一个地方不满意，我马上给你做调整，然后他就有权利做，你不必问经理，你就做。体现他们不太敢做，我当时说我编一个月50000块钱在我总裁办公室，你们今天要是花这个钱呢，就直接算到我这儿来。那个时代一杯咖啡8块钱的成本啊，那你想想看，那8块钱的话换人民币了还不到2块钱，那你想想这个算什么？那要50000块让他花还花不掉。我说但是你们知道我们要登一个广告就要80000块钱，所以到底哪一个情？客人登了广告把客人请到来了，来了面前你再把他赶走。这个时候反过来是每一个来的时候，小小的一些及时的补救措施啊，反而让客人变成对外宣传的最重要的口碑。所以当时我就强调说，每个员工都是主人。第二个呢，我说要尊重顾客的独特性。为什么呢？我后来发现这件事情还不灵光。我说每个人员工的主人，就客人呢，这个说这道菜不太喜欢，我要，您不太喜欢是吧？太咸，好好好，我退回去，拿到厨房去啊。到了我们厨房老大，厨房说为什么退啊？啊，这个菜他说太咸，什么太咸？我试试看，不咸啊。他会不会懂不懂吃啊？不退。那总裁不是说可以吗？他说那这个对我的尊严有损失啊，这是我的专业领域啊。哎，这厨房还蛮搞的。后来我就想。听到这个信息了，这个前面服务的这个流了个眼泪出来，客人不退，那怎么办呢？那这个时候我就想到说，后来啊，我也是一样，作为领导的要有观察力，我看到就好，我就定了第二个准则，叫做尊重顾客的独特性。什么叫尊重顾客独特性？我就有一天呢，我就把所有的厨师全要集合起来，我说各位伙伴啊，我说你们都非常专业。但是我请问你各位一件事情啊，咱们中国人北方人吃的口味跟南方人有没有一样啊？不一样啊。那我请问你那个四川人跟上海人吃的一不一样？他不一样啊。那我们台湾人吃的是不是也不一样啊？那我说请问各位啊，你做的菜都没错，但是我们今天是国际酒店的话，我们应付的是全世界五湖四海来的人，我们怎么能够用一样的标准去应付他呢？所以你们将来记得，
不是对你专业的挑战，而是我们要试着去迎合顾客的需求，他来自不同的地方，他的饮食的习惯，去给他一些必要的调整。好，这些把这些厨师给安顿住了。第三个，我发现啊，所有好的服务啊，就是有求必应的服务，也不是有求必应，但最起码有求有应的服务。今天要这个，哎，你给我端个什么东西来？那这个我要抽烟，拿个打火机来，什么这个，当然现在在酒店里不能抽烟了，可是基本上是这样的一个方式。可是那时候我说，真正要是让人家觉得是最精致的服务，是要超越这样的客客想象，你要把顾客的期待跟你在赛跑，你要走到他的前面。也就是他有什么想象的时候，你就先想到他前面了。今天丁小姐来吃饭，突然他一直猛摸臂膀，显然是冷了，这冷气太冷了。那两个事情，一个是把冷气调温暖一点，还有一个是如果说是他穿的比较少一点呢，我就拿个披肩给他。所以我们还专门做好洗好的披肩，一个一个用塑胶套套着的。所以这个时候客人就会感受到那种啊，你懂得想到我的需求，哎呦，我还真讲了，真想要跟你讲，你已经把这服务做到了，跟客人的期待赛跑。第四个叫绝不轻易说不。我说永远记得，作为服务人员，你的嘴就像一个剪刀，客人有什么要求的时候啊，你今天不想提供的时候，你说对不起，我们公司规定不行，啪一下你就把关系给剪掉了。你等于代表公司把你跟顾客的关系给剪掉。这个客人，尤其像我们那个时候，每一年不知道来多少次，然后来了这么多年，常年老顾客，然后他每一次都会，譬如说我们常常酒店房间不够，明明这个客人今天要走的，别的客人要进来了，结果他突然临时下来说：“哎，小张，我今天不走了，我事情还没谈完，我要多住个两天。”他说：“张先生，对不起，今天我们客满了，我们房间还不够哎，你非得搬走不可。”那咔嚓一剪，你看他还会不会再来啊？这个就是基本的观念。所以我就说，哎，我们记得做这个以前，你最重要的一点是态度。你不一定可以解决所有的问题。我要是这个客人在我面前，我就说，哎呀，张先生您请坐，我马上帮你问，我知道我们今天客满，但是我来想办法，马上打到订房组。订房组，哎呀 Mary， 我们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客人张某某，你知道吧，张董事长很重要，他今天临时要多住两天，我知道我们今天房间吃紧，而且好像还不太够，不过你得给我想办法，看看问问今天所有要来的客人，每一个人有没有可能有人取消的，要有人取消啊，第一优先给我们张董事长安排进去啊。这个时候你这个戏啊，这个很诚恳的努力想要帮他克服问题，哎，对对对，还有 Mary， 我跟你讲啊，我怕万一咱们房间要是不够的时候啊，真的有问题了，我现在先在隔壁的这个酒店了，先订一个房间在那儿，到时候我自己请我们这个主管呢，车子带他去啊，然后我们再到时候明天再把他接回来，但是这是最下策，能够不要最好不要。哎，这个时候你看坐在旁边那个张先生多爽啊，他听了说，哇，你都帮我考虑的。哦，还有那个这件事情太重要了，我会顺便跟总经理报告。本来这个客人还真想是真的拿不到房间，我就跟总经理打小报告，结果你连这个事都帮我解决了。所以你就可以知道说啊，当你用这样子的态度的时候，就说这个时候即使到真的发生说你找不到房间了，张先生抱歉，想尽办法了，那么这样子我给你已经安排在别的房间，我亲自送你过去，明天一早把你接回来，然后去了把房钱给结掉了。我们都是这样把房钱给结掉，而且他回来，因为你要培养的是一个长期的顾客嘛，房钱结掉回来了，还给他一个大一点的房间，还放更大一点的水果，就是让他感受到虽然是我的错，到最后呢是你还能够替我承受这个，这一辈子这个客人赶都赶不走。所以亚都后来到很长一段时间呢，那几乎那个老客人呢占了很大的比例，就别的新的客人都进不来了，因为他们都抢了要进来。所以这个是在那个时代啊，在台湾经济快速成长的时候啊，我们扮演了一个相当特殊的角色。那么今天时间有限，我就把今天这四个主要的服务的观念呢，这个每个员工都是主人，想在客人前面，尊重顾客独特性，绝不轻易说不，也就是不这个字啊，很冷酷。
后来我有一次在台湾跟我们台湾有个兴业系统的在演讲，结果那个总经理啊是第二代，他总裁讲了半天，我终于人记得了，20年前我妈妈在开始创业的时候啊，餐厅客满，每一次客满呢，外面客人来，哎呀，张董事长你来了，是是是，哎，是真抱歉，房间客满，但我想小李下去看一看，哇，他就跑了一圈，考了报告，没有房间了，没有位置，还要等多久？半个小时。哎呀，张董事长，真抱歉，还要等半个小时，我们立刻赶快想办法，有机会的时候赶快给你过来一下。李董事长又来了，哎，哇，小李，你再给我跑去再看一下。他想我妈妈为什么每一次啊都叫我下去看，我刚刚才看回来我这个没位置了嘛，他还要我去跑一圈，他说我就一天啊就为了这个样子，一个转圈子一样，一下跑去一下跑回，一下跑去一下跑回。他说终于经过20年后谜底揭晓，原来我妈妈就是用总裁讲的绝不轻易说不，即使要说不，先要让客人知道说我尽了最大的努力，因为可能最后一分钟有人已经快吃完了，时间会更快了，或者是怎么样了，我随时让你要，你不能跟上一客人讲的事情跟下一个客人还讲同样的事，我还在去看这个情况有没有改变。所以这个时候啊，你就发现说其实服务就是那种真心诚意的为客人解决问题的态度，那么这个是换取客人啊这个能够走向永续的啊步骤。那么各位朋友呢，这个很重要的就是一点呢，就是一个企业的成功啊，作为一个领导者，你必须本身是那个风范，你必须本身要做出那种对的风范。那么如果最后我还要再讲一点呢，就是因为都是企业家的朋友啊，这个世界啊现在贫富差距啊越拉越远，拉的那个速度啊让你有一点惊人，因为很快速的一成长的时候，表示就有些人就开始萎缩。那么当贫富在拉得太大的时候，它会有危机，全世界都是这样的情形。所以我觉得作为未来的企业家呢，必须要有一件事情，就是我们一定要关怀社会的这个弱势，也就是现在的弱势要翻身的机会啊越来越差。这也是为什么我在台湾现在从事教育工作，从事偏乡工作的最重要的一个角色。也就是说，因为用了我自己的经营管理的这种经验，然后希望让这个社会要能够弱势的被照顾得到了，是变成最重要的观念。我给各位看一个数字啊，这个我因为没有 PowerPoint， 我就大概念给大家听。各位知道，全世界如果我用五分一，就是20%、20%、20%，分成五等份来看啊。您知道最顶的20%，它分配到这个总资源的多少呢？84.4%。第二等的那个20%分到11.3%，中间的分到3.9%，最下面的20%跟第二个20%，最低分到0.1%。第二低的分到0.2%。各位，当我看到这个数字的时候，老实说对我是一个很大的震撼。最让我看无法接受的一件事实就是，那个最高的那个20%分享的84.4%，也就是在最下层的40%，0.1%加0.2%加起来0.3%，还比不上那个上面的20%的那个小数点的0.4%。这个将来要出问题的，这个社会永远，如果大家看得到现在，不管是在美国、在欧洲、在世界任何一个角落发生这些问题，某种情况下，跟我们作为一个企业家，跟我们作为一个负责任的，一个要照顾这个社会的人，我们不能忘记的一个角色，就是你必须用感同身受的角色，把你在获得到的任何资源，也能够把它回馈于社会，让这个社会走向更多的和平。我相信只要我们这样子做的时候，那么这个社会才有机会走向一个永续的和平。我今天先讲到这儿，谢谢大家。